光键颜色设置。颜色设置。基本上它是由红、绿、蓝3个颜色然后混出来的啊。欢迎进入光键设置模式，短按可调整选单，长按为进入设置。进入光键展示模式，光键颜色设置，请调整红色亮度。当你在按压的时候，那个红色亮度会改变啊，那它有不同的亮度，你可以直接选啊，比如说我要这个亮度红色，就按设置完成。啊，这个时候请调整绿色亮度。啊，调整绿色亮度啊，这个颜色就是红色跟绿色现在混出来的颜色。你可以这样子看。假设你不要绿色的话，绿色等一下会灭掉。好，那我们就设定。设置完成。这个时候就是请调整蓝色亮度。红色跟蓝色混出来的颜色。设置完成。结束设置。设置完成。出键音效设置。OK， 那出键音效设置的话，就是我们在起键开关的时候，它会有不同的声音的。这是一种。这是另外一种。这是，然后。对，这几种。设置完成，收键音效设置。收键音效。这是一种。另外一种。OK。设置完成，出键动画设置。动画设置。